休两天之后呢，再次登板。这一棒把球打成一个中线的反弹球，游击手这个球捞到了，传一垒，哇 ！Nice play， 游击手张浩伟的 nice play 结束了在八局下半重一的进攻，前八局打完之后双方3-3。